呢就是整个垂坠式的小荷叶洋装，但是非常非常的好驾驭就对了。长度的部分我觉得非常刚好，因为我们全部都是穿简单的球鞋啊，平底鞋，当然拖凉鞋绝对没有问题，肩带是可以被调整的，然后它这个下摆的部分也不会太宽，副乳也全遮了。听一下，它不是那种雪纺料，它是有挺料的棉质感，六分尺寸，基本上我觉得标准正常就好。就算是浅色也完全不会有蓬胖感，因为呢，整体版型都是非常的顺身下去，延伸到好看，超级超级美的，然后整圈这样子 ，Oh my god， 有那种飘逸的感觉，真的很仙很仙。贞子巨人狗，时髦带着走，请给爱心哟。